今天这台戴尔就像一个礼物一样送过来，这个原包装的礼盒还在，我们赶紧拆开看一下。这是一台戴尔的 ProStation 5560，是一个移动工作站。前2年这台电脑很贵的，好几万块钱。这位网友保存的非常的好，成色相当不错。我们看一下问题，问题是这个 RT 超的 A2000显卡不见了，找不到了。那没有显卡，这个工作站就失去意义了。我们赶紧拆开来看一下。好了，机器拿到手上了，我们打开看一下。哦，这个机器打开一股香味儿，这个网友应该是个讲究人。我们看一下配置，11代 i9加 RT x A2000的显卡。他说好像是烧了，因为当时他发了照片给我看，好像有一个地方烧了，所以我们现在先拆开看一下。打开后盖，我们看里面非常的干净，确实平常保养的应该也是非常的好。然后烧掉的是这个位置，看一下，就这个地方烧掉了。我们只有把整个板子拆出来吧，拆出来看一下。我们先把这里洗干净，看一下是什么情况。由于这个机器比较新，加上比较冷门，没有图纸，我找了半天都没找到图纸。我们大概从电路上来分析一下，这个地方烧的地方是一个电感，我们看这 PL900，这是个电感。那电感从这边过来，应该是个主供电的电感过来，然后给这个芯片供电。要么是这个芯片出问题了，把这个主供电的电感都烧断了；要么就是这几个电容有哪个电容短路了，把这个主供电的电感烧断了，应该是非常大的电流。然后我测量后边这个芯片产生的供电，这后端是没有短路的，它的阻值很低，它应该是个一伏的显卡的一伏的供电。然后我现在准备在这个地方焊一根烧机线，我们来烧一下，看哪里发热。如果是这个芯片发热，我们就换这个芯片；如果是电容发热，我们就换电容。来，准备烧机，我们先加上去。OK，已经加上去了，看一下，好像在背面，不在这一面。那还是要把板子全部拆出来才行。好了，整张板子我也拆下来了。我们顺着这个位置，我们看在这个位置往这边来看，咦，这边怎么是干干净净的，什么都没有？那这个痔疮长在哪里啊？难道是这下面？你抠开看一下。哦，我好像看到了，就是这个东西，这就是这个痔疮，这个这个电容已经腐蚀了，它已经烧断了，我们马上把它取掉，就是这个引起的。然后把电容取掉，重新补一个，补一个，然后这边电路重新来刮开，然后补上电感芯片，应该就可以了。好了，这边处理好了，我把长的痔疮抠掉了，重新换了一个，然后这个贴纸给它重新贴回去。这件事情告诉我们，毛太多了容易生病，哈。然后接下来我们就处理这边，这边这个焊盘烂了，我们全部要刮出来，然后补电感、补芯片。好了，我这边已经处理好了，我没有选择补电感，我补了一个0欧的保险，因为这个地方如果再烧的话，板子会烧穿了，所以补一个保险就相当于要保险一点。然后这边也打了绝缘油，做了完全的绝缘，然后这个芯片也换掉了，因为它刚好在那个电容的背面，它这个芯片也烧糊了。
现在全部都弄完了，弄完了，那我们现在装起来，装起来试一下。好了，基本上清理干净了，之前的硅脂因为都干了，我也全部清理了，包括散热器，然后打上我这里最好的硅脂，然后全部给它装起来。这机器真的拆装一次太费时间了，我差不多弄了接近1个小时。行，那我们现在装起来，完全装起来，进行第一次开机。来吧，我们来开机，开机。我们进去看一下，看一下这个显卡现在还在不在呢？它之前就是可以开机的，只是找不到显卡。这还有一个驱动程序，应该是之前尝试打各种驱动吧。直接看一下属性、设备管理器，打开显示适配器，可以出来了。RTX A2000。这个设备运转正常，可以，没问题了。那显卡已经找到了，那这个机器也就搞定了，因为它也没有其他什么问题，就只有显卡找不到，刚好也是显卡的那个 P1 插供电烧糊了。那行，那这个机器就搞定了。